我觉得这个城市特别温暖，晴时满树花开，雨时一湖涟漪，阳光席卷城市，微风穿越指尖。19:13，在你耳边的是依然的情歌外岛，我是依然，声音来自宁波交通广播 FM 93。入夜，每个电台播放的情歌，沿途每条路上铺开的车影，全都是你眼中无限的美好。这里有着7000年灿烂的河姆渡文化，在这里你会发现，历史如同幻象一般在眼前浮现。当这些全人类的瑰宝展现在你眼前时，你将成为这段文明的见证者。这里有着知行合一的阳明文化，有着勇于开拓、创新进取的宁波商帮。在这里你会发现，夜空下璀璨的不只是星光，还有那些遗存在时间长河里的城市精神。这里有着江南水乡如诗如画的韵味，在这里你会发现，美其实不用去寻觅，在毫无防备的不经意的一瞬，便轻轻地就落在了身旁。这里有着海定波宁、居美而安的惬意，在这里，你发现了舒适的美、时尚的美、只属于自己的美。那些最惊艳的风景，最新的那抹幸福，总会让你铭记这个城市的美好。这里有着全世界货物吞吐量最大的港口，在这里，从上而下俯瞰这片波澜壮阔的海域，你将被这港通天下的胸怀和气魄深深地折服。这里有着让你我创造梦想和价值的舞台，新崛起的城市中心，跟上它矫健的步伐，让奋斗和拼搏永不停歇。穿梭在活力四射的高端商务区，数万白领驻足在那些如雷贯耳的名字里，让创意与激情挥洒自若。国家高新技术产业开发区，让大众创业、万众创新深入人心。这里将永商精神发扬光大，造就了一个个产业王国，百花齐放，与时俱进，成为这座城市非凡跃动的脉搏。这里相信人尽其才，你的聪明才智，你的不拘一格，你的激情澎湃，都能在这里寻找到最适合你的一片土壤。给你阳光雨露，伴你茁壮成长，让你幸福安家。爱一个人，择一座城，不负青春，不负流年，来了便不曾离开。